来，静泽一说好要请洛天然吃饭，但洛天然在商场一直没等到静泽一，只等到商场关门了，他才只好饿着肚子离开。静泽一回到家中，洛天然正在自己煮东西吃，他一进门，洛天然就忍不住责问他为什么放自己鸽子。静泽一喝了点酒，有点累，又觉得洛天然不理解，迫不得已接受应酬的自己，便回应说他没有权利管自己的事情。第二天，静泽一酒醒后就收到洛天然给的时间安排表，说是要和他错开时间出现，以免互相干涉。洛天然给了时间表就走了，他去唱片行遇到了云叔。本来云叔预定了一张尼克的绝版专辑唱片，这是他拜托老板好不容易找到的，但发现洛天然也有兴趣之后，就将唱片让给了他。洛天然为了表示谢意，便请云叔吃饭，谁知正巧碰到和朋友吃饭的静泽一，他看到洛天然和云叔在一块儿，就立刻撇下朋友过来，硬是和他们挤在一起。洛天然不想搭理静泽一，但静泽一直抓着他的手不放，还一口一个亲爱的叫给云叔听。鉴于两人的契约，洛天然不能在公众场合拒绝他，只能一边笑一边找机会抽回手。静泽一去了趟洗手间，回来就故意跟洛天然说妈妈打电话过来通知他们奶奶生病了，要让他们赶快回去。洛天然一听就很着急，静泽一立刻拉着洛天然走了。云叔本来也想去，被静泽一无情地拒绝了。离开餐厅后，静泽一想带洛天然去其他地方吃饭，洛天然一心记挂着奶奶，指责静泽一居然还有心情吃饭。在他的坚持下，静泽一只好把车开回了爸妈家。一进门，洛天然就拉着奶奶坐下，问她身体怎么样。看奶奶中气十足的样子，也不像生病，这才反应过来是静泽一骗了自己。静泽一见瞒不过去，也就不敢再演下去了。静泽一的世巡演唱会已经在紧锣密鼓的排练中，队伍排练的这天，午餐是叫的外卖，却是洛天然送过来的。虽然他戴了口罩，静泽一还是认出他来了。他追出去让洛天然不要以自己老婆的身份这样在外面打工送外卖，会显得他静泽一很没有面子。洛天然觉得自己凭劳动赚钱没有什么好觉得羞耻的，不顾静泽一的阻拦，他直接就走了，结果被不少人认出来，工作人员间一下子传开了。静泽一想到洛天然说自己身为大明星不懂人间疾苦，决定那就亲自去体验一番。他主动去了洛天然工作的主题餐厅，看到他在照顾很多个小孩子，两个人一起带着孩子们玩起了老鹰捉小鸡。洛天然担任鸡妈妈的角色，静泽一则是做凶狠的老鹰。游戏过程中难免有亲密接触，最后洛天然一个踉跄，两个人抱在了一起，孩子们人小鬼大，一个接着一个的起哄，而在两人之间有情愫在慢慢发酵。